成山庄，是你走进我，像一吻合，只一盏灯火。爱奔波，深处和着，我也不会停留，因为你说过会陪伴着我每个日出日落。最美的花朵有我们爱着色。鼎鼎的大好人，这就是你说的大事？这里据说集齐了很多有意思的游戏，或许能找到回去的办法。本公主不是不信，只是想看看还有没有更多的办法。我也好久没来过这儿了。哎，这个公主大人，往前移，停！哎，没时间了，公主大人往前。走！再来，你就拿着这个球，然后丢进那个篮子，就会成功。这不简单。你便试试。游戏也没什么难的嘛。是，公主大人聪明得很。出来！哎，等一下，哎，怎么还有火灾啊？哎呦，姐！公主大人，你老实交代。你这些钱到底从哪儿来的？本公主认为你不会想知道的。你不要吓我，你不会真的去抢劫了吧？也就杀了你一头猪。杀什么猪？你卧室里的猪。我卧室里哪有猪？司爷，你竟然拿我储钱猪的钱。温年，你胆子见疯长啊，敢直呼本公主的名讳！你快点把我的钱还给我！看你小气吧，带本公主回去，十倍还。司爷，公主大人，你这么想回去，是因为那里有放不下的人在等你吗？放不下的都在这里了。本公主想回去，是因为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还没完成。你为什么和你的父母关系不好？他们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出国了，我从小生活在各个亲戚家，他们回国后，我每次都想跟他们好好说话，但最后都会变得很糟糕。或许他们是很差劲的父母，我也是很差劲的女儿吧。可是你一点也不差劲，你很好。公主大人，虽然你打乱了我的生活，但我还是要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些日子的帮助和陪伴。为您知道，公主大人是个鼎鼎的大好人。我是个好人吗？是。公主大人，有星星耶。啊，他们好亮啊！你慢点。哎，星星，你一定要保佑我顺利赢得比赛，成功将公主大人送回去啊！你快看，星星答应了。傻瓜。
公主大人，今天我很开心。你醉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来。吃糖吗？本公主不爱吃甜的。糖多好吃啊，吃了甜的心里就不会难受了。张嘴，这可是魏小年给的。吃了我的糖，你以后就是我的人了。你怎么一喝多胆子就变这么大？我进来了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杀他！平时看着凶巴巴的，睡着还蛮可爱的。怎么起床气这么大？对不起，刚刚我不是故意的。怎么这么烫？公主大人，你发烧了！公主大人，司夜，本公主已经好了，区区风寒而已。哎，不可以，他在家录我。我给你熬了点粥，趁热吃点。本公主可以自己喝。没关系，还是我喂你吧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给你擦擦。本公主可以自己擦，你先出去。那你有事叫我啊。粥记得喝。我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多汗？本公主不爱吃甜的，但是她说吃了糖心里就不会难过了。退缩本能于失败将被海水吞没，你如同洋流。